有激励的姐妹们，大家好，我是今天的特派员念慈。洛基女的24堂健身教练课已经来到了第九堂。其实我过去一直没有觉得自己有可能走到这一步，因为自己的肌肉真的是太弱了。但是这个过程当中呢，我收到了很多粉丝的留言，鼓励我，不断的跟我打气说，诶，其实你才上了几堂课啊，已经可以做到这样的地步，真的很棒了。有人花了3年，可能他的卧推力气都没有我强。我其实很感动诶，因为我从来没有想到自己可能有一天会开始练重训。我从来没有想到原来我的一点点的进步对别人来说可能要花很多的时间。所以这告诉我们，只要愿意尝试，愿意开始，都会有很棒的结果等着你的。第九堂的教练课到底今天会上些什么呢？我们拭目以待 GO！14 15 16 17 18 19 20，你加油，一，不是整个身体动哦，把手肘推出去，身体不动，我没有骗你吧，把脚伸直，右脚打直，两只脚张开一点，对，好，这样比较稳。这是第六下，这是电话。七，不要甩到自己的手哦。对，不要撞到自己的手，就是提起来的时候，不要有那种抽到自己的手的感觉。现在想好。那一段我应该把它卡掉。可以的。三。你可以喘一下，再开始哦。头塞进去，很好，很好。两下换一组，换不换？跟他拼！自己绷紧。绷紧以后弹上去。对，不要放，不要放，不要放。近一点，对，你要送我两下吗？最后一组了呢，没有的换，但是你要送我两下吗？再一下，加油，四，棒棒的，七，下松哦，
棒棒的。有人因为今天核心有给力，所以就多出了一个 bonus 菜单，都不知道该开心还是难过。但是我觉得至少可以推学校。耶、yeah, ！上完第九堂的教练课，今天教练说我的表现非常好，他觉得我的肌肉的强度真的增加了。我其实真的没有什么太多的感觉，但是因为你在下面的留言还有教练的肯定，让我真的觉得有努力就会看到收获的。所以我们不要放弃哦，就是不断不断努力，然后你就会发现自己突然就慢慢的变得超乎你所想象的还要强。我们一起继续努力，第十集教练课，我们下次见，拜拜。